天然古佛词语，火中栽莲，谨慎念头。今天修道是在家出家，火中栽莲，你能在红尘俗世之中修到一个高频亮节，这不简单。咱们今天修道要有一个完整的人格，这个格很重要，不要降格啊。今天你跟一群人在一起，因为你修道吃素，就和他们格格不入，你就降低自己的要求而符合别人，这个就是降格啊。咱们不能够降格以迎人，咱们要要求自己，也可以不要求别人，但是你不可以不要求自己，有要求才有进步。咱们修道要一天一天的进步。为师我在世的时候，待人才是非常的严格啊，只可惜你们来晚了，为师我带不上啊。以前为师可以要求徒儿，但是现在为师不在，就没有人要求你们。但是咱们师徒如父子，心心相印就好了。希望徒儿谨慎自己的念头，谨慎自己的行为，不要行差错。医师足成千古恨啊。